知道呀。要知道你懂了的，花的小这个，就那样的那你懂了的，花的小这个，听不见了就了呗。开车。花的小这个拉住。可是忙不通了的，对不起不起，就那样的忙不了的，我是做白的，我有了就了呗。弄得自己够拉路。眼睛啊，红了的，走吧走不起，就那样的嘛，红了的，我们是学白子，小路把戏出了些。要是读点水，新鲜大的下不拉路。可是我心中拉的，跟我亲不亲，就那样的嘛，我拉的，我去做吧耶。下不下不下不，拧吧拧吧拧吧，下不拧吧，学完了我的。大嫂，读点干嘛？拿嘴，干嘛讲我读点水？抖音。